三月二日，张韶涵在最新微博里晒图发文，黑白狗别乱叫，不关注，疑似暗讽范玮琪、陈建州夫妇。张韶涵晒出与自家狗狗的合影，一黑一白，似乎一语双关。三月一日凌晨，陈建州晒出妻子范玮琪演唱会视频，深情表白最爱你的善良，还有与世无争的个性，却遭网友辱骂好恶心的一家人，随即怒怼你好像比较饿，并表示自己会等在妻子身前。面对微博里满满的恶评，他一条条回复解释，希望大家多花点时间了解一下，不要提风就是雨。稍晚，黑人再次发文护妻并调侃，反正我真的很黑，范范真的白。此前范玮琪也曾因与张韶涵的不合传闻而数次被骂，曾表示希望众人别被假的注射他的消息影响。张韶涵也在今日微博中疑似回呛范玮琪和黑人乱说话，网友表示有点看不懂。非凡娱乐整理不到。